特斯拉工程师做梦也没想到，把它倒的电机用来给屁眼给堵上了。特斯拉电机进水，进雨水啊，进的是防冻液。它这车不管是 S 还是 Model 3，都是常见问题啊。这个防冻液容易进到电机里去，进到电机里去之后呢，就出现这个轻者加速无力，重者严重的挂档，车直接不走。也就是这个电机现在拆了，让你们来看一下电机水是从哪里进去的，怎么进的，然后怎么来给它修好。来了，看水了吧？哎呀妈，这不全泡上了吗？看没看到？它就是水啊，进到这里边整连电了。来，哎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你看，这是好水，这是坏水，看没有？坏水焦绿，好水还发蓝呢。他妈烂了！这块氧化了，愣愣歪歪的，水就从这儿进去的，就从这儿进去的，这样生锈了，看没有？我操！正常的防冻液啊是蓝色的，看没有？它这个进水啊，没有2月也得3月了，要不然不能锈成这样。所以说，我们把这个电机啊全部拆开，看一下里边严重程度。然后废了吗？超阙黑呀、废了，这嘎也废了。看一下这轴承啊，沙沙响，它不愿意转去。这个位置也都磨出棱子了，看没有？磨出一道沟来，生锈了。S 的水啊，就是从这里进来的。来看这里边焦绿、阙黑的电机里边水啊，就是从电机这个芯儿这个位置进去的。它这块啊要一直转这个芯儿，然后这个有个水封在这封着这个水，让防冻液给它来散热。散热之后啊，它这个水封坏掉了。要是把这个水封直接换掉啊，这个车也能好，但是跑个一段时间啊，这个水封还会坏。要是换啊，它这油封呢，也只能换这种2个存的。它这个原车的啊，都已经3个存了。设计师帮人也想到会漏，容易漏了。那你给他整个5个存的行不行啊？你给它整100个存有啥用啊？这块不行了。那能不能把它改成像国产车一样不走水啊，让它干转呢？也可以，但是这个轴承啊，到8万公里之后就很容易出现这个异响。那他这车能不能既不走水，还能让它散热呀？能把这个直接给它取消，油封不要了，把这块给它改装一下子，让它来里边自己循环一下，然后在这儿插进去，直接给这个转子啊来散热。我先给它搞了，我的想法是配一个铝管直接握进去，就握到这个它这个芯儿里边去，完直接就不用定位了嘛，定好位了就，完它出来之后那个在外面再套一个这么粗的管，对，就钉这个缝嘎，完那个再比这细一点点，比如，完了这嘎达这一焊，这一焊完，但是不能比这个粗，因为比这个粗了之后，这进去就得刮光了，它正好在这飘着还得，还有点距离，所以说既要通芯，还要通水，还不能进水，这个就点多了就变成圆了，就成了。现在是选了2个材料啊，一个粗管，一个细管。细管是进水，粗管的水呢，再钉这个粗管再返回来，把这水封啊就直接给删除了。定位直接分在这里面，管直接就是这样的，对对吧？就这意思。你把这里焊上，对，这个穿进去，这个细的穿进去，这头嘟起来。对了，这个细的焊这顶上了，其实这样好像散的不太好吧？是不太好，但是国产电机连散的都没有。然后这个线圈那个大线圈还在散热呢，但是你要是它进水了之后就彻底废了。就是虽然散的没那么好，但是最起码它散点，有点散。对，散点是点。一个细管进水，一个粗管回水，大概就这样的，都给它塞进去，到时候这么一弄，就搞定了。再焊一圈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就焊一圈，它是绷直的。直的，我操！对，这要直的，要立直的。完了，这个东西在后边还有个这管，它2根水道，一个进一个出嘛，这是进去，它在它里头插着。完之后上面放电机，这是一个电机。那个焊那个是要坐在这里的一个水管，把这个水封彻底给它取消了，不要了，然后给它堵上了。这进去，这出来的。有角度吗？不用吧。没角度，直接干。好家伙，圆满。有压力吗？有。现在要笑一下子这个轴的通信度，看看它在电机里面刮不刮。这轴承啊，由于进水导致也都生锈了，轴承啥都给它换掉。然后呢，这个水封直接都取消了，不要了，直接改成加热棒散热，然后在这里头。然后现在装配完了之后，我们来测一下压力。
打一下压，观察了得有20多分钟啊，一点也不漏，保压保得很好，嘎嘎牛逼。就这么啊，就修好了。你们有没有更好的维修方案和方法什么的？评论区里留言。